您的眼界決定世界的寬度。全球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寰宇全世界》，我是任明月。從兩岸的脈動，再到全球的變局，今晚我們將為您層層拆解，精準剖析。先來介紹今天節目的來賓，淡江大學財經經濟教授聶建中聶老師。主持人、各位觀眾，大家好。淡江大學戰略所副教授林穎佑老師。明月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美國共和黨前亞太區主席方恩格 Ross， 你好。大家好。好，那麼我們今天節目的主軸主要針對了這個美國和伊朗又再度開戰了。那麼兩國的態度都相當的強硬，對於後續未來全球發展如何呢？另外呢，中國又發展了這個核地下長城，那麼還有 AI 晶片的雙軌布局，都會在我們的節目當中呢為您精彩的來剖析了。好。那麼我們先請觀眾朋友們幫我們按讚、訂閱、開啟小鈴鐺，也分享給你的親朋好友。那麼可以的話呢，也歡迎上線留言給我們，跟我們一起互動，來一起關心世界的脈動。好，我們先來關心了這個禮拜世界上發生了非常多的大事。我們先來看到美伊又開戰哦，這個地緣衝突急劇的惡化。那麼美國川普他發文表示說呢，伊朗要求我們要繼續的來談判，我們同意了。不過，美國也明確告訴他們說，停火協議是已經結束了。但是這一番話呢，又被伊朗給打臉了，說呢，他們只是應卡達的調停要求，要同意這件事情。那麼，美伊開戰的關鍵影響就是荷姆茲海峽的衝突風險又增加了，國際油價是不是又要暴漲了呢？那麼，邊打邊談的極限施壓外交模式，以及區域的軍事報復是循環的，又再度的加劇了。好，那麼我們就要來請教這樣 Ross 了。我們來問一下，這個美國和伊朗的停火協議是不是真的就這樣作廢了呢？我覺得還沒有完全作廢了，因為至少兩邊，我說美國跟伊朗願意通過第三方。所以按照過去幾天的消息，雖然川普是很直接批評伊朗，威脅他們可能美國會繼續再次動用武力。但是按照所有的相關新聞，美國還有伊朗還是願意通過第三方，不管是歐曼或巴基斯坦。那我認為只要還有這個一點點的願意談判的空間，那不能說是完全作廢了，還有希望。但是我不得不說，或許我是有偏見，因為我是美國人，但是我真的覺得這個維持這個60天的停火 MOU， 主要責任是在伊朗，不是在美國。你看這次伊朗也是突然攻擊一個貨物船。那為什麼他們要這樣做？那他們這樣做，美國就報復，美國報復，伊朗又報復，而且伊朗報復的方式不只是針對美國或美國的軍事設施，一直攻打巴哈伊跟科威特。那我真的覺得伊朗選錯的方式了。那雖然周邊的國家不希望美國繼續攻打伊朗，但是他們也不認同伊朗這個做法，所以我希望，如果真的維持這個60天的 MOU， 或者達到一個 long term 長期的一個協定的話，伊朗領袖要做對的選擇，不要做錯的選擇。不過這個美國還有伊朗它兩方都是非常的強硬哦。那麼美國總統川普他其實是比較想要朝着和談的方向來進行。我只能說，我覺得因為選舉快到來了，那他真的是要避免在這個時候，有美國會在打仗，因為這個選民會不舒服，會不希望，所以最好從政治的角度來看，最好的安排是在這個時候，因為已經進入7月中了，選舉是11月初，那政治的考量，那當然川普不希望在這個時候美國會打仗，但是同時，為了他要達到戰爭的目標，如果沒有達到目標的話，那也會被批評。你是為了解決核武，或者為了開放霍爾木茲海峽而打仗，那結果你沒有達到目標，你就放棄了，那不是很可笑的嘛？所以川普也是有這個風險，這個是一種政治風險。但是同時有另外一個考量，那就是國家安全。那本來川普也是覺得，那可以批評他或怎麼樣，但是他真的是覺得
伊朗核武是造成美國還有周邊國家的這個國家危機了，不得不動手了。這個也是很重要，是記住的一件事情啊。那一樣，如果沒有達到這個所謂的國家安全的目標，大家也會批評他，所以他真的是卡在中間，一邊是選舉，一邊是沒有達到目標，那怎麼辦？那他就是目前面對這個問題了。所以美國總統川普他其實也是相當的兩難哦。好的，那我們再來看到下一個事件呢，就是韓國巨頭 SK 海力士赴美上市了。不過呢，美國商務部長竟然公開點名要求要擴大美國的產能。我們來看到這個 SK 海力士啊，它在美國成功的登陸了美國的納斯達克市場。那麼其實呢，它的最終募資的規模竟然還達到驚人的265億美元呢，也打破了國外企業赴美的上市的歷史融資記錄了。但是这個我們來看到關鍵影響，大家看到什麼呢 ？AI 高頻寬頻記憶體啊，軍備競賽又更加劇烈了。另外最重要的就是美國的商務部長盧特尼克，他點名了三星電子以及 SK 海力士啊，要擴大在美國生產記憶體，那麼來協助呢解決 AI 的熱潮引發的全球記憶體短缺的問題。那麼這個美國的商務部長他出手了，是不是呢？我們來問一下這個聶老師了。來，我們來看到這個美國看到韓國兩大巨頭三星還有 SK 海力士在美國上市，賺得很飽哎。那麼因此對他們喊話說呢，就是是不是要比照我們台積電的模式啊，要在美國來生產記憶體？那麼這個部分呢，對於台積電來說，會不會壓力變小了？之後呢，這個美國總統川普不會再一直點名我們台積電了，再給台積電壓力了呢？是的，但是主持人用這個賺很飽，我倒不用賺很飽來講，他們的 revenue 還沒有真正產生，現在只是要設廠，而且要去募資，有錢才能把李在明現在一個新的策略，他要把韓國做很多的金三角，他要整個把他的這個 ecosystem， 也就是他的 AI 的完整的整個生態體系要建立起來，所以他的記憶體這裡的強勢的重扎資金啊，800兆韓元吶，5000多億的美元要扎在韓國。也就是你知道這個三星啊，這個 SK 海力士，那這兩個他們非常重視重扎資金呢，要提攜的 AI 的未來呢，這使我想到1997年，他們當時也是對神送大打資金，重扎資金，也有了後來在韓國現在的一些利基，所以他的策略是對的。然後他需要資金，就到美國去 IPO，沒有想到一募到265億，這是一個非常大的案子，也就是剛剛主持人講到，在海外到美國募資最大的，因為本土募資最大是 SpaceX 嘛，750億，還有一個全球第2大的當然是沙特的一個阿美哈的一個在沙特證交所，他自己本國募資是294億，那這個畢竟294的265是很大的募資案哦，它超越曾經也浩然一時的這個所謂的2014年的阿里巴巴的募資案，那時候250億就已經全球全球很驚訝了。好了，那這個大募資案當然被美國看到了，就說哦，你拿了那麼多錢，還不一定賺錢呢、啊。但是我也知道你要重扎你自己本土，而且你韓國製造業也不差，那自傳業也不差，最少全球你還17%的自傳業。我們美國現在製造業空洞化，在美國川普想要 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 的想法之下，自然要回流。現在呢，我們知道高科技的製造業，台積電是我們的目標。我們在台積電不斷從650億、1000億，還要再加碼的，請他過來。從前端的當時的製造到後端的現在的封測都要過來。在這時候，他發現還是有些缺口。剛好你三星來，你也要來聽我們的話，也要過來。因此，你問了我一個問題，說台積電是不是壓力減少？答案是 yes and no 啦。當然 yes， 就是你落難了。假設我們用落難來形容，兩邊都被他要求你要過來。其實我們因為它是也比較偏屬外資企業啦，台積電，但有國家的投審會要去審查之下，你多多少少還是被要求的過去了。在落難之下，你有了落難有伴啊，有朋友了，所以台積電輕鬆一點。可是我跟你講，也不會那麼輕鬆啦，因為美國要美國的，要製造業回流，他要什麼，他到時候要還是要，他不會因為有了海力士就把你放掉，有了三星就把你放掉，這不可能。我最後想補充一點啊，就是我對美一的看法。我跟你講，美國已經輸得很慘，美國已經輸到脫褲子，他不能不讓，他必須讓，所以他必須在，要不然會輸得更慘。不是只光選舉，美國的彈藥所有的庫存都只剩一半，美國再打下去完蛋了，全球已經對他
已經看衰了。今天呢，南北荷姆斯海峽，它今天只是你沒有照着伊朗的做法，你走到南面，他当然要打你，所以美国要打回去。美國打的是直接打到对方，是打到他死伤人民。所以从我的来看是另外2回事，他不得不让，必須讓，但是他要有霸主的面子。所以說不好聽點，他要和談，要簽 MOU， 要透過第三方，然後在表面上還說我贏了，我贏了，但私底上他做的出尔反爾，伊朗根本沒辦法接受，所以這個和談要很久。是好，我們謝謝聶老師哦。OK， 好，我們再來看到了這個最近啊，號稱全球首次啊，中國宣布成功的在海上的平台網系回收火箭。我們來看到這個，我們有這個新聞畫面，我們來看到他們是在海上成功的發射这個長征10號的乙運載火箭，並且在海上的平台回收了火箭子級。那麼它也號稱說呢，這個是全球首次運載火箭的網系回收。那麼其實 SpaceX 它也有回收啊，我們來看到它的差異在哪裡？那麼 SpaceX 有2個這個回收的路線，就是着陸腿垂直回收，那麼另外一個就是新建機械臂的回收。另外呢，這個中國的海上網系回收差異是它是中國獨創的，那麼7大的回收流程，那麼它也大幅降低了艦體結構的複雜度，而且成本可以降低到40%以上。那麼它關鍵影響在哪裡呢？它創下了第3條的技術路線，來降低製造以及燃料的成本。另外呢，它也加速了低軌衛星巨型星座的網際網絡競賽。另外呢，它同時改變了全球地緣政治以及太空的軍備格局了。我們來問一下林老師嘍，這個中國它研發了這個火箭回收的第3條路，那麼對於太空競賽這個賽道當中啊，那麼中國不但是成本降低了，那麼技術也逐漸的提高，那麼未來有沒有可能說這個中國啊，它會轉而去幫助，就跟它比較友好的國家來發展這些太空的衛星技術。另外呢，就是變成了它來提高自己和美國競爭的資本能力。我們先說這個太空的話，絕對會是這美中在未來，大家一定會想到什麼軍事啦、什麼這一個太空軍啦，還是什麼這一類的一個競爭，甚至是也有什麼 GPS 跟北斗衛星、北斗系統的一個競爭。但是實際上，今天我們大家要看的，不是只有軍事跟科技，另外就是在商用的應用層面上的一個競爭。我們常會說美國它可能或許我們剛剛看到 SpaceX 它有非常多的一些新的技術啦等等的，但是現在對中國來說，它走的就是另外一條道路。或許它的一個高科技上面，它不要跟你走美國同樣的道路，而是用一種新的相對來說廉價、相對來說低廉的方式來去做快速的火箭發射跟回收。過去為什麼其實我們講到中國在這個太空的競賽上面沒有辦法去跟美國完全的競爭，主要一個原因就是傳統的發射的一個方式，可能它所耗的時間、所耗的成本相對來說是比较高的，所以其實它就自然沒有辦法跟這個馬斯克這個財大氣粗去做一個比較。可是現在它如果可以再利用這一個我們看到海上平台的網系回收火箭這個技術，如果可以成熟並且大量應用的話，它是可以去降低它的成本的。那你如果降低成本的話，是不是就代表說它可以越快的發射火箭，能夠去越用低廉的成本？可能過去你一段时间这样的價錢，你只能打出1顆，但它同樣的價錢，它可以打出2顆或3顆的一個探空火箭。那如果有辦法去做到這樣子的一個成本降低的話，那是不是它也可以去利用這個機會？要跟其他國家進行合作，比如像是巴基斯坦，比如像是其他國家，讓這些國家也願意在中國發射火箭。所以其實剛剛有提到的，就是說是不是可以去協助其他友好國家？有時候倒不完全是中國要去協助，反而應該是說其他國家會選擇跟中國去在中國發射，跟中國去進行技術合作。因為其實我們會知道，今天這個太空的一個相對來講的話，它除了軍事之外，更大一個今天中國要去搶佔的就是商業市場，就會類似過去它在一些其他的產品上面的話，或者是中國制的電子產品，它可能會相對來說是使用一個低價或者是廉價，但是它的一個成本不是那麼高，可或許性能沒有那麼好，可是夠用。對其他國家來說夠用的一個方式，用這方式去搶佔市場，等於說，如果今天的一個市占率跟市場的市占率以及其他國家願意更多去採用中國制的製品的話，那用這個方式去跟美國分庭抗禮，我會覺得其實今天中國已經把這個航天不是只有把它放在軍事、地緣政治或者是一個外交上面的競爭，而是會走向一個商業的路線來去跟美國去叫板。
我們謝謝林老師的這個分析哦。那我們先休息一下，稍等一會還有更精彩的議題剖析。